这是一个奇怪的耳机插头，它怎么有2个插脚？实际上，这是有些飞机上专用的耳机插头。对于这样的设计，已经有几十年的历史了。在1961年，环球航空首次为飞机专门设计了16毫米的电影系统，为了获得更加的视听享受，又开发出了气动音响系统。而用的耳机就是气动耳机。气动耳机的原理就像医生用的听诊器，因为它是2个孔，在过渡到电子音响系统的时候，在设计耳机时便保留了2个孔。当然，并不只有这个原因，这种耳机还是一种防盗设计。不光是它和单插脚的设备并不兼容，我们普通的耳机都有单独芯片进行音频降噪处理，而它更像是个中央空调。飞机上的所有耳机都要通过一个中央处理器来降噪，所以乘客就会放弃拿走它的想法，航空公司也会省下一笔开支。这也是为什么现在很多客舱的高级耳机被硬连线在座位上。再者，与单插孔耳机比较，双插孔耳机是把左音频和右音频分别传输，这在几十年前来说是很重要的。那时候这些系统可靠性低，如果一个插脚出现故障，另一个还能将就着用。再者，它其实是有很好的主动降噪作用。从它的插脚上看，它拥有2个麦克风，扬声器上的麦克风会随时监听周围的噪音，创建一个抵消波形，混合到音频中，用以抵消其中的噪音。所以现在许多飞机还保留着这种设计。